王阳明和蔡诗芸2015年结婚后，开心迎来宝贝女儿的诞生。夫妻俩偶尔会在社群上分享一家三口的日常。不过近日就有网友发现，已经将近半年的时间，两人没出现在彼此的社群版面上。王阳明更是长达一个月没点赞老婆贴文，更挖出两人的最后一张合照是在4月10日王阳明给老婆的生日文。该名网友贴上讨论版，更在标题上问是不是分居了，这让网友疯猜两人是否情变，纷纷引发讨论。前阵子女方限动有发比较负面的文字，但一下就删了，那时就觉得怪怪的。蔡都有把王的贴文隐藏类，应该是吵架了，夫妻都会这样，如果连这对都出状况，还要相信爱情吗？等等讨论的留言。